放松。张，是不是就不打响了？出来没有？是吧？是。对，来。我就感觉这边有点响，光右边响，就光右边。最近这2个月，就是有时候一睡完觉，就容易憋住。来，你张一下，我看是打响。张，和，就是有点太响。就这边嘛，有一点响。牙中线向左偏了半颗牙的距离，它往这边一偏，整个下颌往这边一旋转，这边就拉开了，所以它这边就更容易响。从哪来的？内蒙尔多斯。哎，他喜欢弯腰哈背，胸椎这一段有点问题。来测试，因为你锻炼身体，所以说你现在脊柱上并没有表现出太多的症状，肌肉力量强了。哦，听见没？稳定性好。再来，别动。好嘞，放松。喜欢这边脚是吧？之前是，但现在不敢。我跟你说，两边平衡用，你跟你爸现在咱俩一样的问题，咱俩歪的一个方向，嘴歪的还是一个方向，脸大小还是一个方向，再往前伸。行，张嘴，合，行，合，张，是不是就不打响了？出来没有？是吧？是。对，来，3、2、1。我记得，然后我不想。